来，兄弟们，这个音效大家看一下啊，就是现在新能源的这个音效，最近大家都在玩，哎，我这个爆火闪充版我也来玩一下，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在哪里去下这个音效啊。其实很多小伙伴就不知道这个音效在哪里去弄，我当时也想了一下，我在网上看了一下，很多小伙伴他会分享这个啥呢？一些网址啊，在哪里去下呀？但是你发现现在很多的音效都是要钱的啊，怎么做？这个先分享给大家啊，因为现在的新能源基本上都有这个锁车的这个音效的这么一个功能啊，主要是怎么呢？主要是一个软件就行了，剪映啊，剪映上面有音效，这个大家都知道吧啊。然后你如果说要求不是很高的话，你就直接在剪映上面去找这个音效就可以了，然后那个上面的比如说动物的叫声呀比如说那个特效音效啊，这些都可以下，基本上都是符合条件的，只不过你导出来的时候你得看你车是什么样的这个格式啊，然后你就导出一个什么样的格式就行了，这个相对来说还是比较简单的。那如果说你比较喜欢比如说一些搞笑的呀，那你就把那个视频下下来啊，或者你喜欢一些歌词中的那些桥段啊，或者一段，你就把那个歌下下来，或者你喜欢电影的，你把它下下来。下下来过后呢，怎么着？你把那个导在剪映里面去，把它剪下来，只导音频。我们这个爆五闪充版它是 WAV 的这个格式，你导出这个格式，然后放在这个 U 盘里面，插在车上，然后在设置里面，然后就可以搞定了啊。大概跟大家看一下啊，爆五闪充版的话呢，它这个因为它只是音效嘛，然后它就是音效反馈嘛，直接音效反馈里面有一个锁车音效，哎，牛。是吧？这边我就用的是个钮就行了。然后如果说你们车的话呢，基本上你也是在音效里面、声音里面去找啊，找这个锁车音效就可以了。它这边有提示啊，公共场合播放时留意当地的法律法规，为了保证视听的效果，请开启车窗。使用该功能会产生一定的流量啊，就是这个就是这么一个点啊。反正我个人觉得这个功能，说实话是好玩的啊，是好玩的，特别是小孩子是比较喜欢玩这个东西。但是呢，比如说像我们现在出来露营。晚上你锁车的时候，这个声音有点大啊，我觉得可能会影响到周边的人，但是说实话，太晚也不会说是在车上来那个啥，但是怕偶尔啊。但是我这个牛的这个声音呢，还是比较契合这个草坪上面的这个环境的啊。那么关于这个锁车音效这个事儿，大家可以一起聊一聊啊。我觉得这个方法应该是应该几乎是所有的小伙伴现在都能够会用的这么一个找音效的方法啊，设置这个功能就太简单了啊。那么关于更多的爆我闪充版的这么一个功能，大家关注，一起聊一聊啊。